为协助我国业者开发利基市场，外贸协会透过驻外单位邀请利基市场大型营建环保买主来台，并于9月18号办理采购洽谈会，建立我国业者与买主间的合作管道。这次的洽谈会邀请到来自德国、西班牙、瑞典，还有新加坡跟日本，还有英国等等的国家的重量级跟大型的这些买主呢来台哦。采购一些像太阳能的组，还有模组件啊等等的这些产品哦。那我们这些15家的这些大型的这些外商呢，他们比如像来自日本的这些鹿岛的一个建设公司哦，还有来自像英国大型工程顾问公司等等哦，还有像欧洲的热能组的那个德国的 Viessmann 公司，以及瑞典的太阳能组模的进口商，还有像新加坡的水处理设备商，以及西班牙巴塞隆纳市政府大型工程外包商的合作伙伴等等。那我们也希望透过这15家的外商来台呢，我们邀集的今天有在座的30位我们国内的业界来参加这次的洽谈会。那我们当然也希望就是说，透过今天这样一个洽谈会呢，能够为我们的环保绿能的这些厂商呢，带来一些就说我们一些合作的机会。All of us understand in the world.For PV products, Taiwan is number 2, but the quality is number 1. So, and we have a good quality and a very good price.这次的采购洽谈会着重在太阳光电与建筑结合应用，采购项目包括太阳能电池、电池模组、细薄膜、 LED 灯等建筑与环保相关产品。非常大的一个机会啊！刚才我洽的是一位西班牙的厂商，那他本身在于这个行业来讲是非常专业，所以说我们在洽谈的一个内容之间来讲，说是蛮符合我们的一个，等于是说对象，也是一个我们的一个最大的，可能是未来的一个合作厂商。是一个很难的机会，因为可以同时间在一个地方，那可以有各国来的这个主要的 buyer， 那也。就是也可以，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，可以去 promo 我们的产品。如果这种频率可以常常有的话，应该是不错的。对，可以增进我们国内的优良品质的生产优良品质的厂商，把我们的产品介绍国际去。